昨天晚上车忘开进车库里了。这一天有车库的人，这家整的跟没车库似的。昨天二叔车门口来的，完了挡着就没开，就忘了。这不是到年底了吗？还有20多天就过年了。然后我们两个想着说再存一点稻草。刚才联系了一下那个草场的大叔，他说现在有一车草，让我过去看一眼。我们两个镇上去看草。那边就是，那个是大叔他们的车吧？不在，人儿不在呀、嗯。那咱俩来看啥来了？看草，你看人来了啊？这有一车，确实不白净啊，为难。跟我说了，咋上去？这些都是搁地里边打回来的，现在就搁地里打的，没往回拉，这不是省那个来回运草的钱了吗？啊，对，反正就是省了来回运草，费劲儿了。妈呀，这还给扔下来一块。嗯，也有长的。咋的了？动手，那车铁冰凉。啊，这草挺白啊。嗯，这草多白去？这草多白去？这草一卖就卖呀。不卖留咋呀？这不是陈，不是新草啊，男，你看这袋子都破糟了吗？是黑的啊？多黑呀、啊！是黑。不要，我告诉他不要。你说了算。你说了算，我说了算，咱家机器适不适合呀？你别整回去咔咔的搅，碎倒还行。你别咔咔回去搅，搅完事堵机器。去年买的草也就这样是吧？我不知道，没有刀哈、啊，找个刀划开。你找个锹不就完了吗？咔咔的，那有尺的，二尺、三尺的、二尺的。哎呀，喂，呢，这么一套设备得多少钱呢？这个是杂草的，这一个大的三相店杂草的，然后这是啥呀？是滚筒筛的吗？啊，这是筛的，滚的，除尘的，除尘完事这边直接就上去了，这边就是打包的呗。打包直接草直接上去了，搁上面完压成块就下来了。这一套设备5万块钱能下来不？用不了吧？用不了？哪有那么贵呀、啊？哎呀！找一圈啥也没找着，还得是用我说的这个二尺子。给它扒开，再扒。这回看的就清楚了呗。你这不能缠机器？你不加那个玉米秸秆吗？你就看黑这样能不能要吧。咱家那个现在用的这个黑不黑呀？那也比这个白，那也比这白呀。700块钱一吨，那也太黑点了。确实太黑点了，那个好。你问你给他打电话，你问他这里边的卖不卖？他说今天这是这车黑，他说再下来都白了，白了比这贵点，贵点也不要这个。那贵点也行啊，这牛吃了万一穿稀，你得打点针，得吃点药的，一回事儿。走吧，回家吧。回家。我告诉你一声，不要白来一趟。这一大车一吨700，关键是太黑了。你给人大叔打个电话吧。我们俩白跑一趟，
过来瞅了一眼，然后那个草确实是太黑了，虽然价格挺便宜，700块钱一吨，但是用不了，不合适，我就怕给牛吃拉稀了。